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影月。今天我们就来创造一个主题，就是我的影片里面的主题叫做回顾童年。这个打叉，因为 Angry Birds 已经5周年了，所以呢，它应该会有更新一些东西，而且太久没有玩 Angry Birds 了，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就来回顾一下愤怒鸟的童年。他们发现我们的蛋不见。不要看。好轻松打败。如果是我平时拍这个回顾童年的 game 的愤怒的小鸟的话，它的主题应该是5到10关。今天的话我就看7关好了，7关。太久没有玩 Angry Birds， 所以忘记怎样玩。回顾，所以这个主题才叫做回顾童年嘛。耶，我们赢了。第3关，不要老看。这个是什么呢？然后这个是广告。和 Angry Birds 之间会出现一些广告，所以有一点烦。这个游戏的名字叫《天龙八部》。这个 game， 这个游戏，我以前也是玩过。OK， 我们继续我们的。你要打那个石头，然后把那个东西跌下来。那个笑脸还没跌哦。赢喽！那个小猪罗志祥还没有。那个小猪猪还没有。然后我们来泡高高，来！哎呀，等一下，这个是不用，买进，来，中 ，no， 为什么？你跟我解释清楚。像我这样的天才会输，没关系，我们再来。他又出现广告，很烦。这个是 Magic Rush 没有记错。来，我们来 skip。OK， 赢了耶！我们不要管他拿几颗星的，我们再回顾。这个敲破，我们一关就是破差不多一个英雄，不然就是10关咯。一个新的 Angry Bird， 不然就是一个英雄。他这个好难打，很难打。是我容易。第4关，我们今天就破到一个英雄吧。哇，礼物！哇，我拿礼物，我要！嘿，石头 ，Surprise gift，OK， 谢谢你的 Surprise gift 啊！又是广告，为什么这个 Angry Birds 太多广告了？那个小猪 ，OK， 再打。
这个是第几关了？第7关，好。好难破。打破一个先10，再给另外一个10，还有几只2只，我们就来给另外一只，剩下的那一只10。no。哎，原来我们有这样多应用的哦，OK。最近的 Angry Birds 好像也更新了，因为我是刚刚才下载，就是为了你们而道路的。不要打破，嘿，等一下先，来，我们来用这个。No， 你跑去哪里？来，我们来整。OK， 我们赢了，我们太厉害了。你打上面那一颗，对。接下来就要靠自己。地上整，还是打不赢。简直就是浪费了我的招数。No， 我要报仇！又是广告，真的是。这个是美金药水是什么功用呢？哇，好大只，哎！这样子也没有用啊，因为我都不知道在哪里啊。不管，我们就来用这个。太高了，太高！我今天就用完我们的地震吧，哈哈哈。下。OK。我们破第2个了。我的愿望达成了。你以为我没有玩过 Angry Birds 呐？没有玩过啊，我赢了啦！这是第几关？又有广告回来，我们再继续。这个是别踩白块哦，2。没有用，剩3个。OK， 还不掉。
地震。耶，我们赢了！好啦，我今天的回顾童年的愤怒的小鸟第一集就到这里啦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有任何题材要我拍，就在下方留言，请赞和订阅哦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